嗨，大家好。近日，据国内媒体报道，中国的军工传播工业部门正在积极筹划设计一种新型的重型两栖攻击舰，外界暂时将其称为076型两栖攻击舰。有意思的是，我之前视频给大家介绍过的中国正在研制和建造中的2艘075型两栖攻击舰才刚刚海试，这种一款新型装备尚未服役，就迫不及待地推出另一款同类型新舰，未服役即过气。这在此前中国海军舰船装备发展史上都是十分罕见的。以前陪我看月亮的时候，叫人家小甜甜，现在新人胜旧人了，叫人家牛夫人。那么075尚未服役，中国为什么要推出一款全新的两栖攻击舰076型？中国海军的两栖攻击舰未来的发展方向又是什么呢？首先，为什么要叫076？我们先来看一下中国船舶工业集团的这份招标公告，名称“XX6项目”，招标人中国船舶工业集团公司第708所。这就未免太过明显了一点，一般的普通军迷想必也不难查到，刚刚海试的075两栖攻击舰刚好就是708所的杰作。这个“XX6虽然做了模糊化处理，但型号名称076确实并不难猜。如果真想故弄玄虚一下的话，07X好像更为合适。接下来，第二批招标公告中，第32项用了 DCTS 的英文缩写，英语网友恐怕还要思索一下，这到底是个什么高新技术？但中国人就一目了然了，只要你学过汉语拼音 ，DCTS 应该就是电磁弹射的拼音缩写了。那么，如果076真如招标公告中所提示的使用了电磁弹射，那将是革命性的，这个我们稍后再讲。紧接着，第41项又做了模糊化处理，名曰2Q 攻击 JHSH 防护装备优化及洗消工艺研究。这是怕人猜不到此项目的是两栖攻击舰吗？我开始还一度怀疑新闻报道中这个招标公告的真实性，直到我去中国船舶工业集团公司的官网查了一下，这些公告内容竟然是真的。前半部分2Q 攻击 J 为两栖攻击舰，一目了然。当然，结论也就呼之欲出了。刚才提到的“XX6项目就确定为076型两栖攻击舰，而不是什么096核潜艇之类。那么后面的 HSH 又是什么呢？这个可能很多人就猜不到了。其实 HSH 也是汉语拼音的缩写，为核生化，所以全部加起来就是两栖攻击舰核生化防护装备。很多人一看这个核字，想必眼睛为之一亮。我们这艘076型两栖攻击舰不仅要上电磁弹射，难道还要核动力吗？其实并不是，这个核生化和核动力完全风马牛不相及。提到核生化防护装备，就多说两句。军事领域上，核生化防护装备其实分为2大类：个体防护和集体防护。个体防护很简单，就是佩戴防毒面具之类的呼吸道防护装备，还有就是把全身包裹起来的皮肤防护装备。而在军舰上面应用最多的则是集体防护，主流为软体式生化级防装备。目前美、俄、英、法等国家海军的大部分舰艇都配置了先进的第2代集体防护系统，像德军的 F123、F124级护卫舰，美国的圣安东尼奥级两栖运输舰，英国的45型，挪威的南森，法国的拉菲特等等等等。所以076加装了 HSH 也是当今世界造舰的主流。那么为什么到了21世纪的今天，我们还要防生化武器攻击呢？联合国不是早就有了个禁止各国发展生物武器的公约吗？的确，1972年禁止生物武器公约诞生，并于1975年生效。但这份条约说白了是防君子不防小人，而且到了2001年，美国总统小布什刚一上任就宣布退出禁止生物武器公约。看起来共和党的总统还真的喜欢玩退群。当时的美国代表马雷说，根据我们的评估，签署这项条约草案将使美国的国家安全和商业机密面临风险。又来了。注意，美国的这次退群可是发生在911事件之前。其实，联合国为了约束世界各国毫无止境地发展大规模杀伤武器，通过了3个条约，分别是核扩散条约、化学武器公约、生物武器公约。这3个当中，美国签了前2个，原因很简单，这2个美国遥遥领先。但第3项生物武器公约却死活不签。但毕竟此条约是在联合国的框架之下，一旦生效，会员国就必须遵守。而美国贵为常任理事国，总不会连联合国也退了吧？所以美国不但自己不签，还阻止其他缔约国重启谈判。这一挡就是20年。直到最近的一次2019年12月3日，美国仍在阻挡。有意思的是，这个时间点刚好是新冠疫情在中国大爆发的前夕。
此后的事情大家也都知道了。随后，俄罗斯也跳江出来，质疑美国处心积虑不签条约，是因为新冠病毒正是出自美国之手。就让毛熊跟美国对掐吧，此种阴谋论作为当事国的我们还是不碰为妙。就让科学和证据来最终证明吧。好，跑题了这么久，我们回到076。以上就是给大家解释了一下为什么076型两栖攻击舰要配备核生化防护装备的原因了。接下来就来谈谈电磁弹射，这个很多人介绍的很详细了，在这里就简单说一下吧。我之前在讲075的视频中给大家介绍过了，075上想要起飞固定翼战机，除了要有合适的舰载机之外，弹射器和阻拦索就成为必须。而从已经下水的075来看，这两者都不具备，所以075被定位为与美国的黄蜂级两栖攻击舰类似。而那期视频中也介绍了世界各国现役的所有两栖攻击舰，全部都是搭载旋翼直升机或者可垂直起降的固定翼飞机，没有一款安装了弹射器。就连舰上弹射起飞经验最为丰富的美国，也没有在最新型的美利坚级上使用弹射器和阻拦索。而此次的招标文书中已经明确显示，076型两栖攻击舰就是采用电磁弹射，这首先将是一个颠覆性的事情，因为可弹射起飞一款满油满弹的固定翼飞机，在没有代差的情况下，其作战半径和战斗力将是垂直起降战机所无法比拟的。另外，这也间接证明了中国对于自主研发的电磁弹射技术的自信。之前的小道消息一直显示，上海的长兴岛正在建造的中国第3艘航空母舰003号将采用电磁弹射技术。003尚未服役，076就宣布也将采用，就证明了这一点。世界上当前拥有电磁弹射技术的国家其实就2个，美国和中国。而两家的最大区别在于，美国研发最早，采用的是中压交流体系，而我国采用的则是下一代中压直流体系。而后者相较于前者而言，体积和重量更小，应用范围也更广，即使是中小型舰艇也能够搭载，这也就为在两栖攻击舰上的安装创造了条件。而美国的福特号作为世界上第一个采用电磁弹射技术的航母，服役后却故障连连，其搭载的电磁弹射器仅有600次的平均无故障使用次数，可见电磁弹射这项新技术难度颇大。而在1:1全尺寸大型电磁弹射器地面实验场已进行了几千次弹射起飞测试的中国电磁弹射器，能否如中国电磁弹射之父马伟明院士所说的那样，已经超过美国？等到003或076服役，舰载机腾空而起的那一刻，我们再来一起验证吧。而076确定采用电磁弹射，从另一方面讲，也间接证明中国将在短期内放弃垂直起降战机登舰，甚至暂缓垂直起降战机项目的研发。我们还记得，在2015年3月20日，中航工业成发与中航空天发动机研究院就短垂项目的风扇发动机部件开启了合作。何为风扇发动机呢？就是 F-35B 在垂直起降时，驾驶舱后部的那个升力风扇。所以自那时起就开始传出中国已经在研制垂直起降战机，但到底这个升力风扇项目是中国空军特定型号战机的一部分，还是单纯的中航的预研行为？时至今日，我们依然不得而知。但5年过去了，一点消息都没有，可见不是某些技术瓶颈没有突破，就是耗费大量金钱和资源去研制一款并不太实用的垂直起降战斗机，性价比确实太低。至于该项目是暂缓还是最终被砍，我们不得而知。但想要在短期内看到在075或076上起飞垂直起降的固定翼飞机是没戏了。纵观世界，一共也就3款成功研制出来的垂直起降战斗机，分别是英国的 AV-8B 耀式、俄罗斯的雅克141和美国的 F-35B。而时至今日仍在服役的也只有耀式和 F-35B。AV-8B 耀式受限于发动机推重比的限制，只能半油或半弹起飞，而打算代替它的 F-35B 也好不到哪里去。甚至整个 F-35系列就是这么被美国海军陆战队心资念资的 F-35B 给玩残的。为了满足海军陆战队的垂直起降要求，又要1机3用， F-35就变成了现在的肥店，不仅机动性能变差，而且价格越来越高。而无法满油满弹起飞的 F-35B 更是只能满足陆战队近距离火力支援，空战中毫无优势。当然，如果对手存在代差除外。所以中国果断放弃了研制垂直起降战机，而另辟蹊径的在076上采用电磁弹射，这样不仅解决了两栖攻击舰上无固定翼战斗机可用的窘境，而且还使大量部署舰载无人机并使用成为可能。我在之前介绍中国的隐身攻击无人机的视频中提到过攻击11，这也是世界上第一款已经正式服役的飞翼式隐身无人攻击机。
而这款无人机想要登舰，则需要满足2个条件，一个是类似于 XGB 的可折叠式机翼，另一个就是在着陆时可以勾住拦阻索的挂钩。这2点的技术难度并不大，所以无人机登上航母未来可期。但如果登上同样具备直通甲板的075两栖攻击舰，则不太现实，因为075在设计之初就没有考虑要加装弹射器和拦阻索。即便无人机依靠较轻的载重和巨大的机翼勉强起飞，但安全着舰绝无可能。但没关系，076这不就来了吗？电磁弹射器和电磁拦阻索的加装，就给无人机可以登上两栖攻击舰创造了条件。不仅攻击11，未来的彩虹7无人预警机都可以登舰。而在航母或两栖攻击舰上大量使用无人机，将具备几个无可比拟的优势。首先，无人机体积较小，折叠机翼后在相同的空间内就可以搭载数量更多的飞机。其次，无人机虽然在起飞重量上较载人飞机可能有所不及，但考虑到无人机可以省去飞行员座舱和复杂的飞行员生命维持系统，其载弹量和载油量未必比一款载人飞机少太多，尤其是垂直起降的机种。另外，从性价比来看，起飞同样吨位的飞机，无人机的作战半径甚至能达到载人飞机的3倍，而使用成本则不到后者的1/10。一个经验丰富的舰载机飞行员，那可贵得多啊！这就是为什么无人机作战将成为未来战争中的一大趋势。而对已经拥有空击11的中国来说，未来更多型号的无人机也将陆续服役，而最终的舰载化也将成为必然。最后，综合我国076两栖攻击舰的配置来看，综合电力推进系统、电磁弹射、电磁拦阻索、无人机作战系统、30吨级升降机和两栖舰必备的大型坞舱，甚至从招标的项目中，有些人甚至看出有可能采用斜角甲板。要把这么多高级装备全塞进去，显然4万吨级的标准已难以满足076的胃口，5万吨起则是必须。这可就超过了美利坚级。那么，世界吨位最大的两栖攻击舰将非076莫属了。而更巧合的是，之前视频介绍的中国北斗导航卫星已经完成了全球组网并开始使用，而其中精度最高的军马为中国独享，这样就让大批量装备廉价的卫星制导炸弹成为可能。那么如此一串起来，想必大家也能猜到一些端倪。在我国未来登陆作战体系中，首先会使用大量的舰载隐身无人攻击机，对远离本土的登陆地点的机场、雷达、防空系统等各大军事要点进行定点清除。接下来才是各种舰载武装直升机扫除岸上的反登陆力量，最后才是运输直升机和坞舱内的登陆艇，把人员和重型装备运输上岸，最终完成登陆作战。而大家也注意到了，其中风险最大的，也就是第一波的定点清除任务，交给价格低廉的无人机最为合适不过了。好，今天我就给大家介绍了一下近期披露的076型两栖攻击舰的招标公告，还有未来076的舰载机和可能的作战模式。当然，距离其正式开工建造和下水还有一段时间，等到可以一睹真容的时候，我们再来做进一步的介绍吧。好，那本期视频我们就录到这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